大家好，我是曹卫东。澳大利亚放出一条消息，就是从7月1号起呢，要成立这个潜艇处啊，专门就是来协调筹划，就是下一步啊，澳大利亚从美国和英国引进核潜艇的这个事情，因为他现在要把从美国和英国就引进核潜艇的这个艇的型号叫做奥库斯级核潜艇，比如说，英国的攻击型核潜艇叫特拉法尔加级或者叫基敏级，美国的攻击型核潜艇呢叫洛杉矶级或者弗吉尼亚级，当然还有一种比较特殊的叫海狼级。那现在呢，澳大利亚引进了就是美国和英国的技术以后呢，成立了奥库斯集团。那这个它下一步要建造的核潜艇呢，叫奥库斯级。我们先说这件事情啊，就是如果澳大利亚下一步建造奥库斯级的这个核潜艇，会带来什么样的结果？首先呢，就是核扩散，因为核潜艇啊，它是攻击型的，虽然没有搭载核武器，但是它的动力系统完全是核反应堆，是属于核动力。那过去呢，南半球是没有这种核动力的武器装备的，核潜艇毕竟是武器装备啊。所以呢，它首先带来的是一个核扩散，那会引起就是南半球有这种就是核动力的武器装备了那这是第一点，核扩散必然会引起南半球，特别是澳大利亚周边国家的不安，因为你即使不在作战中发生问题，在你训练中如果发生这种核泄漏，也会就是造成核污染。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向美国的军火商送钱，因为这笔交易或者这笔军火的贸易它的这个数额是非常巨大的，是以这个几十亿这样的美元或者澳元来计算的。因为此前呢，这个大单是给法国的，结果呢，把法国的这个常规潜艇剔出去之后呢，由美国和英国获得了一个大单，而现在呢，就是从推进的情况看呢，是美国的军火商要向澳大利亚先提供就是弗吉尼亚级这样的核潜艇。那美国的军火商首先是把自己的潜艇卖给了澳大利亚，然后再组建。那么在这个组建的过程中，实际上是要使用核反应堆，使用垂直发射系统，使用相关的这些弹药。那我们看，既然澳大利亚已经买了美国的弗吉尼亚级，那你后续的这个艇一定要跟弗吉尼亚级靠近，因为你的导弹、你的这些零配件、你的人员的培训都是按照弗吉尼亚级来的。那你新建造的奥库斯也大部分或者是主要的这些设备都来自于弗吉尼亚级，所以它一定要向美国的军火商支付大量的金钱，所以是要给美国的军火商就是提供资金。第三呢，就是如果它这款武器装备给了澳大利亚的海军，会带来很大的国防能力或者是海上防卫能力的提升吗？不是的，因为澳大利亚现在并没有面临，或者在未来似乎也看不到，就是其他国家从海上方向对澳大利亚来进行围堵或者是攻击那首先这款核潜艇它发挥不了什么作用，而无非是给美国就是所谓的印太战略或亚太战略然后随着美国的编队一块前出，然后显示澳大利亚的军事力量的存在，显示澳大利亚在军事行动的这种参与。那这个参与或者这个行动带来的只能是对其他国家的威胁，而造成澳大利亚和这些国家的矛盾，并没有给澳大利亚的自身的安全带来好处。而他做出这样的举动或者做出这样的行动那是用澳大利亚的民众的这个纳税人的钱来做出这种行动的，而事实上是给美国的这个所谓印太战略来当一个马前卒，或者是当一个分母的一份子来使用的。所以我们看，尽管它成立了一个就是潜艇的这样的处，专门处理奥库斯级核潜艇的建造问题和后续的这些训练等等的问题，但是我们看，实际上澳大利亚并没有从建造
核潜艇这件事上可以说得到任何的好处。关于这个话题呢，我们今天先聊到这儿，感谢大家观看本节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